交涉破裂，中方不给日本碰瓷机会。正午12时，钓鱼岛调查准时开始。最近，日本防卫省公开炒作中俄海军舰艇在冲之鸟礁西南海域的航行训练活动，单方面指责中方军舰开展机枪射击训练，所谓影响航行安全，随即对中国提出交涉。面对日方无端指责，中国外交部直接驳回所有诉求，并称日方的所谓交涉毫无道理。在双方交涉破裂后，7月22日正午12时，中国科考船按既定计划准时开启钓鱼岛周边海域常态化调查作业。那么日方的说法明明站不住脚，为何还要反复在海洋权益问题上制造事端？仅仅是为了针对中方的海上训练和科考活动吗？想要厘清现在的海域争端，首先要明确一个问题：冲之鸟礁究竟是岛屿还是普通岩礁？冲之鸟礁孤悬于西太平洋，涨潮时露出海面的面积不足10平方米，无原生植被，无淡水资源，完全不满足岛屿的法定标准，只能定义为岩礁。既然国际法条文清晰，界定明确，日本为何执意将岩礁包装成岛屿？这一行为的目的指向广阔的海洋空间与海底资源。依据联合国海洋法公约第121条明文规定，无法支撑人类长期居住、不具备独立经济生活条件的海上岩礁，不具备划定专属经济区和大陆架的资格。依托虚构的岛屿身份，日本试图划定数十万平方公里的海域范围，将大片国际公海、海底区域划入自身管辖范畴，抢占海洋油气、矿产、渔业等稀缺资源。早年间，日本曾向联合国大陆架界限委员会提交大范围外大陆架申请，其中依托冲之鸟礁提出的25万平方公里海域主张被国际机构全数否决。国际社会的官方裁定已经从规则层面否定了日本的违规诉求。值得思考的是，在国际机构明确否决、国际法条文清晰的前提下，日本为何依旧年年炒作相关议题，甚至以此干扰他国合法海上活动？二战结束后，国际社会通过开罗宣言、波茨坦公告重塑西太平洋秩序，严格限定了日本的领土范围，彻底清算其近代对外扩张获取的非法土地与海域权益。战后数十年，日本始终没有正视自身的侵略历史，反而不断通过各类小动作突破战后规则束缚，修改教科书，参拜靖国神社，逐年增加防卫预算，发展远程打击能力，一系列动作都在持续松动东亚地区的和平框架。海洋领域的违规操作，正是日本突破规则体系的重要抓手。除冲之鸟礁外，日本还将周边多处微型岩礁刻意包装为合法岛屿，通过批量篡改海域权属认知，持续扩张自身海洋活动边界。这种做法直接架空了联合国海洋公约的岛屿制度，扰乱全球通用的公海航行、科考、资源开发规则。那么，日方炒作中方海上训练、科考活动，真的是出于海域安全因素吗？对比事实，不难发现，这一说法完全站不住脚。日方通报中也曾被动承认，中俄海军的航行、射击训练活动全程符合国际通行规则，没有对任何过往船舶造成影响。既然不存在安全隐患，日方持续发难的目的是什么？其一，借外部议题转移国内社会矛盾。日本国内长期面临经济增长乏力、民生问题堆积、社会老龄化加剧等诸多问题，对外制造海域争端，能够快速凝聚国内舆论注意力，为执政阵营争取民意支持。其二，借炒作外部威胁，为自身军事力量松绑提供借口。日本持续渲染周边海域不安全，以此为理由突破和平宪法约束，扩充防卫力量，升级海上装备，强化远洋活动能力，一步步打破战后军事限制。此次碰瓷中方海上活动，本质是其军事右倾化进程中的常规舆论操作。中方此次强硬驳回日方交涉，如期开展钓鱼岛海域调查，传递出清晰的海上维权态度。钓鱼岛及其附属岛屿是中国固有领土，有着完整的历史文献与法理依据支撑。从明代官方海防典籍收录，到清代明确划入地方管辖，
中国对该海域的管辖历史延续数百年，权属清晰且有据可查。中方坚持常态化开展钓鱼岛海域科考与巡航作业，是主权国家维护自身海域权益的常规操作。海洋科考、环境监测、资源勘探，既是摸清本土周边海域生态、资源底数的基础工作，也是巩固海域管辖、宣示主权的合理方式。所有在钓鱼岛周边、冲之鸟礁附近公海开展的军事训练、科考作业，均契合国际惯例与海洋公约要求，属于各国享有的合法自由，无需任何第三方国家批准。日方无权对中方合法海上行动指手画脚，更无资格提出无理交涉。纵观多年来的东海海域争端，日本的碰瓷套路始终一成不变，无视国际法规则，虚构海域权属，炒作他国合法行动，制造地区紧张氛围，最终服务于自身扩军扩海的诉求。这套反复上演的戏码早已被国际社会看通透。日本的指交围岛闹剧注定无法长期持续，国际规则不会因为单一国家的私利随意更改战后形成的国际秩序，有着坚实的历史与法理基础，不会被舆论炒作轻易撼动。中方持续推进的常态化海上维权科考作业正在不断固化海域管辖时效，持续压缩日方舆论炒作的空间。任何依托虚假权属、违背国际规则的海域诉求，都无法获得长久支撑，更不可能改变既定的海域权属事实。西太平洋的和平稳定，依托的是国际规则的公平落地与各国的自律克制，而非个别国家的私利炒作与刻意挑事。日方持续罔顾事实、挑战规则的行为，只会不断消耗自身国际信誉，加剧地区局势紧张。面对日方一次次的无端碰瓷，中方始终保持战略定力，以合规常态化的海上行动回应各类炒作挑衅。规则的天平始终偏向正义，虚假的海域主张终会被彻底摒弃，持续多年的海洋闹剧终将迎来落幕的时刻。